如果你有机会来惠州，这份2天1夜的本地美食攻略，请收好。惠州啊，作为早茶之都，东西好吃，价格也是真的便宜，几百块钱就可以吃遍当地特色美食。今天这期呢，一共有6家老店，记得点赞收藏。来惠州的时候一定用得上。第一家喜羊羊早餐夜宵店，8块钱一碗啊，哇，满满的，香菇、酸菜、辣椒圈啊，随便加。他们家真的是料比肠粉还多。够不够？不够，够不够？不够，够不够？够 ，OK。还有吗？他们家所有的汤都10块钱，塞得满满的这个苦瓜跟肉啊。然后这边开多久了呀？10年开到现在。第2家宏记早餐店，来惠州呢一定要体验一下凌晨的早茶。这些都是多少钱？那是6块钱。然后他们家的米粉一定要记得试一下，10块钱的量，你看，哇，天哪，这么多！我们不是来吃早茶的吗？第3家林阿友叉烧饭，广东人说生条叉烧好过生米，惠州叉烧饭20块钱一大碗，真的好香啊！然后他们家只开3个小时，11点到1点就没有了。腊肠这样子就是满满的一碗啊，好喝。他们家的叉烧是非常出名的，在当地啊，怎么点呢？总共有6种叉烧，有瘦有肥的，你要可以拼在一起的。第4家百花市场早茶，来到惠州呢，一定要来一下市场这边的早茶，感受一下早茶自由，真的很有当地的那种风味啊，很有人间烟火气。这个6块，这个6块饺子5块，5块。很多东西都很便宜。刚进市场就有好多家早茶单位。惠州的钵仔糕，放一小圈，一口一个。哇，好好吃哦！惠州除了早茶之乡的百花市场之外呢，还有一个充满古早味的人山市场。印象最深刻的就是这家开了很久的小吃甜汤。汤呀，搞一点芝麻下去。糖水基本上都是4块5块一碗。红枣鸡蛋。小吃呢就是2元1串。惠州钵仔糕5块钱3个，一定要去试一下。7块钱一个的煎饼果子，料很多。5块钱一碗的猪肠，加上各种酱料，很有当地特色。第5家老水口老街猪脚饭，这是真源生态饭馆。哇，满满当当的，还配个瘦肉汤。这样一大碗猪脚饭20块。这个就跟我们在龙江吃的完全不一样的味道。猪脚很入味，而且真的是原生态那种猪脚，农家小青菜，青菜的味道都不一样。哇，这个豆腐好吃啊，表面有点微焦，满满的那种大豆的味道。OK， 小时候爸妈煮的那种瘦肉汤，3块钱一碗，整整一桌90块钱。回家站一段。